说江西赣州母女二人啊逛这个小公园，被不拴绳的4条大型恶犬尾随之后是疯狂撕咬，4条大狗如狼似虎，母亲啊全身10余处被咬伤，伤口鲜血淋漓，深可见骨。3岁女孩虽然被母亲拼命保护，但是胸前还是被咬去一块肉，身上呢也被多处抓伤。1分钟以后，这个饲养员才赶来制止。事后这个母亲光做手术就做了4个钟头，住医院半个月才出院。现在呢仍然无法下地行走。目前狗主人以及这个饲养员都被拘留，处理结果尚且不知。近些年来啊，此种恶性事件时有发生，尤其是这种大型恶犬，不出事故人仗狗势威风凛凛，出了事故狗仗人势穷凶极恶。说这些往往都是血的教训，很多养狗人啊不但不能够深刻认识，反而是未咬人时各种宠狗护狗，各种狡辩，所以咬人以后各种胡搅蛮缠，而且出了事儿往往追究他们的法律责任都很困难。老胡觉得狗都有攻击性，尤其是这种大型犬，如同猛兽一般，往往呢只对自己的主人忠心，对于他人可以说是危害性极大，咬伤人时有发生，甚至于还有咬死人的。为了保护大家的人身安全，应该尽快制定出台关于饲养大型犬的专用法律，而且针对这些养狗伤人的行为，应该追究主人的刑事责任。对于那些遛狗不拴绳的，带狗上电梯、上超市的，以及人群密集的地方，还有纵狗大小便、放任狗随处跑的，所有这一切不文明的养狗行为都应该给予严厉的处罚，否则的话，这种恶性伤人的事故还会时常